咙痒痒的，老是想咳嗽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谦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。慢性咽炎患者喉部长期受一些食物、粉尘、吸烟、饮酒等理化因素的刺激，处于一个慢性充血的状态，局部肿胀，从而出现喉咙痒、咳嗽。治疗上应该去除这些诱发因素，避免刺激，多喝温开水，服用清热利咽的一些中成药，比如金嗓利咽丸、蓝芩口服液等等对症处理。也有可能是咳嗽变应性哮喘，接触花粉、粉尘、尘螨、冷空气刺激之后导致的咳嗽、喉咙痒。可以使用吸入性糖皮质激素和抗组胺药物来改善气道的炎症，减轻症状。例如常用的鼻内激素有内舒拿、辅舒良、口服氯雷他定、孟鲁斯特等等。生活中我们应该注意保持精神放松，养成良好的生活方式，多饮水，注意室内通风，忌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多吃清淡易消化的食物和新鲜的蔬菜水果，来增强机体的抵抗力。